咋了呀？你为什么撞我呀？我真的有时候觉得生活好累，但还好你在我身边。你不会觉得我成为你的，我拖累你吗？不会啊。嗯，是我拖累你。那蛮拖累的。有多拖累吗？你说。没有拖累啊，就很幸福。有多幸福吗？你说说。就是跟你坐在自行车上笑，我觉得很开心。你好土呀！笑死！人家现在共享单车都有那种电瓶的了，我好歹会租一辆电瓶车在你。要不别做自媒体，你会想你做包工头，用包工头的媳妇。谢谢 S。